大家快看，这泉水是不是疯了呀？在不停的摇头。就在山东的一个偏僻的小村子里面，竟然藏着一口神奇的泉水。据说呢，这水每天就像疯了一样，疯狂的摇动，而且多年来从不停歇。难道它不累吗？很多当地百姓呀都不知道这个地方，据说非常的不好找。那么木子呢，今天呀也非常好奇，想去看看它现在还动不动。咱们现在跟着镜头呢前去一探究竟。你好，小伙子，就是我想问那个摇头泉在哪个方向？在那个方向。它现在还摇头吧？你去看看吧，现在应该还摇头，是吧？听说挺有意思，是吧？对，行，谢谢您啊，咱们马上到前方去找找啊。然后呢，看看它到底现在摇到什么情况。据说呢，特别有意思，像醉汉一样疯狂在摇头。咱们终于马上快见到摇头泉了。这当地的这个人说了，说你们呀过了这个独木桥呢，马上就能看到摇头泉了，有希望了啊。但是呀，这个桥走起来呢，有点心惊胆战。虽然说小水不太大，还生怕掉里边啊，还挺有意思啊。好久没有走过这种桥了。那么过来之后呀，咱们马上就到了，继续往前走。木子真的找到这个摇头泉了，我的天，这也太神奇了！你看啊，它特别像咱们家这个洗衣机一样，在疯狂的摇动，也特别像一个醉汉一样在这哐哐摇头。但是呢，这个水呀，据专家检测呢，说水源啊挺好的，还能喝。快看快看，这下边还有好多小鱼，太可爱了，都是这个泉水在养育着它们，就在这里。今儿木子尝试一下啊，但是有点害怕，不敢伸手。怕里边有蛟龙窜出来呀！尝试呀，哎，这水怎么不凉啊？木子尝的是什么味道啊？这水不太凉，有点甜甜的感觉。那么你们知道这个水是怎么来的吗？为什么一直在摇头呢？在当地呀，还有一个这样的传说，今儿木子呀来告诉大家。那么相传呢，在很早以前，博平村土地干旱，有一位仙女呢就施以援手，她在这个地方呢就化出了一汪清泉。后来仙女啊，为了保护这个水源呢，她就化作了泉水的守护者。以前这里呢还立了一块碑，说每当啊有人在污染水源的时候呢，这泉水呀便会出现晃动的情况。但是呢，也有人说了，因为这个地理位置原因，这泉水的底下呢是属于寒武纪石灰岩地层，地下存在大量溶洞和裂隙带，泉水来源于地下暗河的岩层中，发育成垂直溶石通道，形成天然的连通器。那么外界呀有震动的时候呢，泉水呀它就会晃动了。但是木子在来的路上呢，刚才问了当地村民，有个老大爷呀是这样说的：这个博平村的这个上游呢有一个大型的水库，由于村子地势呀比水库呢低了很多，因此呢就形成一个自然的坡度差。那么当这个水库的水位高于博平村的时候呢，这泉水呀因水库引流形成了急速水流，出口狭窄呢导致喷射旋转，然后呢呈现动态晃荡的效果。真的是呀，天下之大无奇不有，咱们呢也不得不佩服大自然的鬼火神功。俗话说得好，山主人丁，石主财。你看啊，这个水呀一直在向上喷涌，像源源不断的财一样。木子呢今天就在这里祝福你们都能够财源滚滚，事业蒸蒸日上。